位在淡水学府路115号前方，可以看到现在已经划设好一条长20公尺的标线行人行道。而其实这里划设人行道不只是要提供行人通过，市议员郑宇恩表示，在划设之前，学府路旁边全都是停满一整排的机车，而行人遇到这样子的状况，就只能走到马路上。一开始的时候呢，其实是有大楼住户的妈妈，他有反映说小朋友呢在这一段走路回家的时候呢，刚好是车子的下坡，然后学生又会因为停这个摩托车的关系走到这个马路的外面去哦，然后相当的危险。所以呢，希望我们来办这样的会刊，然后希望把这一个路段呢划成是这个标线型的人行道。路边停满了机车，行人走到马路上，因此就有附近居民向市议员服务处来澄清，说自己的小孩就读附近的邓公国小，每到下课回家都会经过这里，被停在路旁的机车逼到马路上行走，险象环生，而且警察屡次开单也都没有效果，因此决定划设人行道杜绝违规停车。然后借由这样子的这个标线型人行道，提醒用路人这边不仅只是红线哦，他还真的是不要在这边停，因为这边真的确实有很多小朋友放下学的时候会需要走到这一段，所以我们就跟这个交通局还有这个公所这边一起来做这样子的会刊。那目前为止呢，状况是看起来是蛮好的哦，就是在有这个人行道之后呢，这个违停的状况就是相对的非常非常的少。那我们也希望说这样子呢，可以大家附近的居民一起来配合，然后让小朋友有一个安全上下课的这个空间。市议员郑宇恩表示，在经过新北市政府交通局以及区公所的划设之后，虽然只有短短的20公尺，但是机车违规停放的情形已经改善许多，也希望可以继续的维持下去，保障行人的用路安全。记者许端一淡水采访报道。